院地方已经发起要罢免俞北辰哦，那到底有没有可能成功？他的这个仇恨值有没有像这个王浩宇这样一样高哦？就引起大家的讨论。王北辰的这个俞北辰的事迹哦，实在太多了，不小心把他跟这个浩宇改成名字哈，包括他的这个飞弹拦截率210%，还有包括他最新的经典代表作。他说这个解放军的这一个快艇哈，为什么到台湾来会跟这个船撞在一起啊？会迷路，是因为他没有 Google 的导航啦。然后还包括他帮王义川讲话，他说王义川本来就名嘴啊，名嘴在电视前面不是本来就可以乱讲话吗？怎么了吗？不可以吗？哈，那已经是太多太多了，罄竹难书了。那现在新党要发动罢免他，已经正式的启动了，就在这边开记者会正式启动。俞北辰昨天很有信心。他说：“我绝对没有怕，因为我的服务非常非常的周到，你们都不知道服务我做得多好。”然后林涛又讲说：“哎，你这种完全背离事实，一点都不专业，一天到晚讲这些莫名其妙的话，这个智商都有点让人家觉得有点怀疑哈，会让桃园的市民非常三条线。”但我们仔细查一下，听说联署过的话，两关都过的话，最后要罢免他的同意票必须得84000多票。而且要大于这个不同意票哈，那王浩宇是多少？王浩宇的这个仇恨值算很高嘛，他的同意票也是84000多票。比较悲惨的是，俞北辰要紧张的是，王浩宇也觉得自己是民进党的人啊，但是支持他的只有7000票啦，非常非常低哦。那我不知道俞北辰的支持票会有多少哦。那如果他被罢成功，4年之内不可以选桃园市议员，帅将军说这个人啊，我懒得说他啦，奇才啊。那郭正亮是直接讲出一个重点，他说他是孤鸟，为什么孤鸟呢？蓝的对他很仇恨，绿的不见得把他当自己人啊。原之，因为原之最近也有一些相关的话题。我觉得第一个就是说看他的选区，因为他是桃园区，桃园市的桃园区那一区传统就是蓝大于绿很多。哦，对，你知道那个他那一区大很多，印象中好像是有13席的桃园市议员，其中大概。国民党之前就有8席的空间，民进党才大概5席，所以你看蓝那么大余绿这么多情况之下，他当然是非常危险。那第二，所以我在桃园区要叫出80000多个蓝军不难，只要国民党的人那个动出来，或者是国民党的议员，有去帮忙的话，或者是基层组织的话，那你们国民党里面你打听的对他仇恨值有这么高吗？很高，因为最主要就是他以前是。他是打的蓝旗反蓝旗嘛，那他之前是黄复兴的主委嘛，但是他现在其实对黄复兴或国民党或者是那些退伍军人其实都不假辞色的，而且都把人家讲成说好像都是亲共的，只有他最爱台湾嘛，骂最难听，他骂的非常难听啊。那所以当然这个不缺仇恨值啦。那第二个就是说，那假设啦，蓝的这边选民就要把他罢掉，那你要找绿的来救你啊？可是绿的会不会救你？我举王浩宇的例子啊，王浩宇为什么会被罢免成功？因为那时候连绿的都想罢他，为什么？因为卡他的位置。对啊，因为王浩宇本来是绿党啊，那他选上议员之后，他加入民进党，那我就问民进党的议员会不会觉得有威胁？他会觉得你来之后分我们的票嘛？比如说我这一区可能本来只有3席民进党的空间，你加那个王浩宇，你加进来变4席啦、啊。那4席，那势必现任的会掉1席啊。那所以，我把你王浩宇罢掉以后，让你不能继续在中立选，是不是对我比较有利？所以，那绿的搞不好会盖同意票、啊、是嘛？所以俞北对，所以俞北辰他要知道是说，请问一下，他现在出来选，他吸引到谁的票？绝对不可能有国民党的票嘛。所以他是吸引到。那现在还有人支持他吗？绿的会支持啊，绿的有一部分支持、啊、绿的有一部分可能觉得会支持他、啊嗯。你看他毕竟帮绿的护航也护航的不错啊。可是如果想卡他的位置的人，可能就会甚至去投同意票了。对，他会怕说，那个俞北辰你来之后会不会分我们的票嘛？所以你从选区的结构，还有就是说那个政治人物，他台面上政治人物的利益，其实俞北辰的这个机会很高。而且再来还有一个他不愁没有这个素材。就当时王浩宇他就是很多失言就一直被人家拿出来讲嘛。他的这些片段播都播不完。播都播不完。那原之你的部分你自己怎么看？我的部分你看像他们现在大部分人讲我都是说什么柿子挑软的吃啊。他也就讲这个嘛。就讲这个嘛。就是。我觉得这个就是不正当的啦。那当然，我觉得是正面对决啦。而且我觉得，以我在板桥就是也6年了。那我觉得我自认为自己服务啊，各方面问政也都还不错。而且你的仇恨值有这么高吗？
也没有嘛，所以他们就是术语就是说什么事扰人之事，但是我觉得这也是把人家看扁的啦。对，好，不过大家现在关心说我们治安的状况哈，陈其迈高雄市长，他现在本来是想要当一个治安的吉祥物，但没有想到变成治安的反指标哦。今年到现在也不过六月，还没有过一半哦，他就迫不及待告诉大家哦，我们高雄治安很好，今年都没有枪击案。一讲完，过了一个晚上，隔天就发生枪击案了。这个陈其迈以后讲话还是不是不要讲这么满哈？他特别告诉大家，因为他昨天参加这个高雄市警局的活动，他就说，根据去年的数据啊，哇，二十多年来高雄市治安最好的状况，我们已经啊，这个今年都没有枪击案，今年六月多而已啊，大半都还没过。一讲完，立刻啊，就是发生了枪击案。这个大寮的保养厂，砰砰砰砰砰砰哦，这个不止枪击案，一开就开了二十几枪弹壳哦，这个现场都捞很多哈。那因为他要去参加相关的这些福利活动，包括这个外勤、超勤加班费增加了，从17000增加19000，其实不多啦。我甚至觉得这个感觉不是很强烈。然后警勤的加急哦，提高15%，但总比没有好啊。总之去警察也很开心。现在立法院国民党想要更照顾退休的这些警消人员哦，让他们过去为台湾人民来牺牲奉献，那现在我们好好照顾他，要帮他们把这个退休的所得替代率比照跟国居一样。但是这个提案呢，绿的听说一开始支持，后来他们就反对了，因为他们认为说啊，不行哦，这样会排挤很多的效应，可能整个年金哦，他们喊出来说年金可能会破产。那在立法院里面，司法委员会昨天花了一整天9个小时的时间，民进党的阵营里面其实都没有要认真跟你讨论的，他就是跟你挥，一直跟你吵程序的哈。那就吵了一整天，吵了9个小时，到了下午5:30，应该要下班要下课的时间了。这个国民党的立委翁小林，因为他被问到了，说你们讨论那么多，那甚至连这个抚恤法的用字要把它改成是合乎现在实际的状况的，连文字的调整你们都没有要讨论，你们实在是太吵了，包容你们很久了。然后一听到包容两个字，民进党立委就说，哇，你好大，我好怕。翁小林就顺势讲说，我就是比你大，怎么样，帮警消人员拉高退休金的替代率为什么不可以呢？那吴思瑶还讲说，他听到了这个翁小林骂他神经病，可是现场我们听直播怎么听哦，就是没有听到神经病这三个字。然后主持会议的吴宗宪他也说，我也没有听到神经病啊。翁小林自己也讲说，我没有讲神经病啊。那到底是谁的神经的耳朵里面听到了神经病，变成是一个迷惑？那你说柯建铭、民进党他们到底有多鲁小啊？有多这个才讲那个字哈，到底有多么的鲁哦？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讲原因再立即表决，你要延长开会时间，原因先讲清楚，没有事先延长再讲原因的，你这个程序错误，程序不正义就无效。大宝哥讲话很大，韩国瑜在业会主持都是这样的，我们罚款，延长开会时间到什么时候为止？讲话就算了，程序不正义啊，要找他，早点回去写点书，我晚上写篇请你啊，好吧，掐你的。你每天晚上睡觉不要看我脸书，你才会好像看拜佛一样啊，还有可能。他就算每天言不及义哦，什么都反哈，莫名其妙的啊，把自己当成是非常伟大的人。请教兵哥，我觉得民进党可能真的有这种魔咒，最好不要去讲这种东西。大家记不记得很久以前，我们现在的总统当年的台南市长赖清德才跟人家讲说，人家30年治水搞不定的事情，我赖清德一次就把它搞定了，然后就淹了。对，然后马上就淹水，那个堤防就垮了。那现在呢？陈其迈才刚讲，我们20几年来治安最好，然后马上就开枪了。所以我觉得这种大话还是少讲一点比较好。那当然我觉得其实首长本身的关系其实并没有那么大，主要还是看基层员警真的很辛苦了，所以我认为能够帮他们加一点薪水或照顾他们福利提高一点，我觉得都没什么不对。而且说真的，你说比照国军我也不觉得有什么不对，因为讲实在话，我们就讲正格了，国军虽然勤务啊相关训练也很辛苦，毕竟国军已经几十年没有真正战争过，警察每天都跟打仗一样啊，对，对啊，对 对, 对，人家是每天都在实战，所以他的福利比照军人到底有什么不对？而且我们现在警力，他有没有说优于军人？是啊，对啊，我们现在警力缺的这么厉害，你是不是应该创造一些比较好的条件去吸引人家来？不就是这样吗？所以我觉得这个不算什么过分的要求，但是民进党最讨厌就是这样，他每次都跟你讲，我们没有讨论，没有民主。可是你要讨论的时候，我不要跟你讨论。我们要讨论，我们要讨论，就是这样子啊。我反对我的反对的反对，就是让你搞不清楚他到底想要干什么。民党每次都来这一招，
所以你会觉得跟民进党在一起开会是一件非常没有意义的事情。刚刚大家看到那个段落，就到最后全部都在拉迪赛啊，九个小时都这样哦。对啊，你想想看，如果你是每天跟这一种人开会，你会不会觉得自己快发疯？那我觉得现在快要发疯的，好像不是国民党了，因为我们吴思瑶委员可能出现幻听，你知道，幻听可能是精神状况出问题的前兆。那一段我还听反复听了4次，是啊，所以我强烈建议吴思瑶委员，可能你也被那个柯总召念到，你已经出现幻听的症状，所以赶快去看医生。这样对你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式。好，刚刚有特别讲到这个军警消的这个退休是不是应该要比照国军哦？其实还有一个，也有人讲到说，哎，老农津贴加薪，不断的加薪，一直加嘛，加加加加加哦，连蓝绿都没有人敢反对。那现在为什么退休的军警，哎，民进党就要意见这么多？全序部还说有一个很大的问题，他说我们已经年改了吧？年改之后啊，就他把这个退休给付上限是75%。那如果你现在又再调整，哎，变成是有点矛盾了。你本来是要砍它，变成又给它更肥更大，这样未来财务的缺口就会加大啦。所以民进党也因为这样子，就本来有点有些人是支持，变成也反对，甚至还说会影响现任的警消人员的权利哈。那不过现在讨论可能是7月16号休会之前会在院会里面做表决。黄国昌在问说怎么改善警察的待遇，因为这个警察状况大家也知道很辛苦了，已经没有什么人愿意要当警察了。警政署长说，我有一个很大的目标，希望我们警察每个人都是快乐的上班，平安的回家，这不是基本的吗？好啊，谁上班不快乐，让他没有办法平安的回家？没有想到我们现在这么卑微啊，就快乐上班平安回家，因为我们工商的这个商场人数越来越多，还有一个我们今年还没有过半，已经累积有7名的这个警察弟兄们不有各种的理由选择轻生啦，那工作压力啊，社会对他的看待啊，有一个很大的例子，北捷有警察遇到一个 OK 情绪失控，把他八头推下去，当然这样做是不对的，可是可想而知啊，所以压力大到你还要必须强迫自己要自制呢，警教原之。哎，姚总，你知道那个警政署长啊，他是在什么情况之下讲出快乐上班平安回家吗？是在黄国昌问他说，请问你怎么提高警察的待遇？然后他回答说：“快乐上班，平安回家。”他要 coco 啊，结果他要说让他们快乐 啊！你这是答非所问嘛？而且他讲了一堆废话，他说啊，譬如说我们让那个重复性的勤务简化啊，要有优质环境，不是好不好？委员问你的是说怎么提高警察的待遇？那这个问题为什么会问呢？当然就是跟这个修法有关嘛，就是希望说他们的退休金的所得替代率可以提高，就是要改善他们的薪资条件或退休金的条件嘛。然后比照军人也没有什么问题，刚刚兵哥也讲了嘛。那所以你如果是警政署长，我觉得你有 guts， 你自己也认为说你所管的这些警察弟兄，不管是在职的或是退休的，他们确实跟国军一样辛苦，那他的那个所得替代率一样，我觉得你应该要主动去争取啊。可是你知道警政署长第一时间哦，就是昨天那个委员会在讨论的时候，欸，他本来想要请假，欸，他本来想要请假哦，这么重要争取权利的他请假啊，是后来因为昨天的招委是吴宗宪嘛，吴宗宪不准假，所以他就来了，所以欸，你是署长，如果你是署长，你掌管这么多弟兄，你应该自己争取要去委员会，对啊，帮你的弟兄们发言，又不是花他的钱，对啊，你应该是去争取的啊，怎么会躲起来？是嘛？你争取，我觉得就算民进党政府或民进党立委也不会怪你嘛。就像我们上个礼拜有一次在讨论那个原住民的禁拔补偿条例，那个是对原住民比较有利的，民进党全部反对哦。可是陈莹跟吴立华这两个原住民立委，他是跟国民党一起支持这个条例的，那你觉得民进党党团会怪那两个原住民吗？不会啊，因为你有你的立场嘛。他们有谅解啦，他们会谅解嘛？那请问一下，警政署长来帮弟兄争取，人家不会谅解吗？怕被民进党立委骂，对嘛？你第一时间选择逃避，我觉得就非常奇怪。而且我听说啊，这件事情呢，啊，其实很多警界的人不满，很多人都有传讯息给他，署长不愿意出席，对，不愿意出席这个事情。那所以，我接下来，但还是有些警界人跟我讲说，有跟他共事过了，对他还是有一点信心的，觉得他该争取的他还是会争取，大家对他还是有点期望啊。而且过去确实像有的警政署长也有讲过说这个年改他们认为说没有公平正义嘛，像那个好像我记得是不是陈家清，他就是说哎，如果这个东西没问题就不会有那么多抗争了。所以我觉得警政署长你要硬起来啦，好不好？那个警察真的很辛苦啦，那如果连你都退的话，那别人要怎么去帮警察讲话嘛。
大家好，我是谢耀宗，拜托请大家拿出手机，打开 YouTube， 搜寻国民大会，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检查一下哦。因为听说有些人按这个订阅之后还会跑掉，你检查一下，看订阅还在不在。如果你已经订阅，没有关系，你周边的亲朋好友帮我们拉拉票，请他们也订阅，而且要帮我们多多分享，谢谢谢谢，拜托拜托。